兄弟们，这到处都是中国人的这个商店啊，这里可以办理住宿啊，兄弟们。啊，看到没有？什么超市、什么商行，乱七八糟的。啊，大酒店，这是三江大酒店啊，200多块钱人民币一天吧。哎，不知道有没有便宜的。这里是中国人开的三江大酒店。哦，对，上面那个大哥给我说的，上面还有那个什么。吸毒的啊，什么嫖娼的都在上面，就是这个三江大酒店，那个是中国人开的啊，然后他是好像是咱们国家要把它带回中国，但是人家老挝不允许，说他捐了很多钱。这个三江大酒店看见没有，这是中国人开的啊，在这个老挝这个三江这里遇到一个中国大哥，中国大哥告诉我这边有个那什么休闲会所，我去，在老挝这里啊，就是干这种什么休闲会所的，我说多了可能视频不过审的，就是说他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在这都是完全合法的，这大概说完全合法的。多少钱一个月？一夜300-500的。对对对，300-500，大家想体验也可以来这体验，但是我不能在视频说多啊。对 对，就是说这边的话是合法的，我不知道为啥这是老挝这个地方合法，可能说它比较落后吧，那些女孩子有 Hello 有点没有那个什么什么啊。哦，就在这儿，大哥带着我到那个什么金钱豹会所，啊，就在这，红浪漫休闲按摩会所，哦，对对对，这是咱们中国人开的，红浪漫休闲会所，这是这老挝的首都万象这里啊，这是三江，哦，就是这个是吧？红浪漫休闲按摩会所，价格不能便宜点吗，大哥？最低价格，满万象随便找。是啊，万一咱们中国人来这里，你不能便宜点吗？全部都是中国人、啊。就是200块钱一下。没有这个价钱。800块钱一个月，一夜是吧？500一夜。对。18-9的。18-9，20岁。这里啊，大家来三江了可以体验一下，反正我是不体验这玩意儿，搞不好要染上艾滋病呢，兄弟。咱没那福享用的，你看里面有那个小姐姐，她是不是那个呀？就一个吗？嗯，就一个。女孩啊？啊。哦。就一个。哦，好像是老。那怎么就一个呀？我去。有一个都出去了。都出去了，都包出去了。咱们中国人玩的这么花。哎呀妈呀！哦，我出门怎么他都是发的那个小卡片呀？他那边。那整个这不全是吗？都是咱们中国人开的呀。这边有没有看那个老挝婚介所的？应该是有是吧？对对。好，这是咱家的，这开下来成本多少钱？20多万吧。20多万人民币啊、嗯？就这店面一个房租多少钱？就这么大的。20多万吗？带几楼啊？就3楼吗？哦，3楼，一月租金呢、啊？对对对。租金20多万？一年租金。一年租金20多万？对。这还挺高的，就是在哪里，就是找门面就便宜点。附近的啊，就是找哪里啊？就是找，比如说我想在这儿做生意啊，就是找房子去找谁啊？那你这地方你就到处都可见吗？啊，哪都有，就问就行了是吧？对对对对。哦，这个大哥跟我说这边就是稍微便宜点，这是什么金钱豹商务旅社。啊，他就那个老挝人，他打车的下来，他还问我要小费，我没跟他，我说 no no no， 然后他还想拿走我身上不知道是，2万老挝币还是1万老挝币啊，我给他是10万老挝币啊，就是打车到这个三江这里啊，这里有个什么金钱豹商务酒店啊，对对对，然后这个呢是80块钱，一个房间啊，可以住两个人，就是这么回事啊，这比较便宜的，他这要便宜点是吧？对。哎，不容易啊，在这老挝这里，这就是老挝呀，感觉跟咱们中国的小县城一样，我感觉就像咱们中国的那个什么许昌了什么了，很小很小这里。对。